好久没有来爷爷家了，今天来他家陪他喝两杯。爷爷煮了一锅好菜。好的，要注意点啊。好什么？他嘞？他呢？那你就是说，要好理的我这个。嗯。也没换多啊，哇。那么多，但是你问的他东西的。哎，你不要叫的呗。狗在在台子。哦，哥哥，那个永在民政啊，那民政，民政，民政院哪么大的？大家过去可。哦，你看呢。哎，过下个冬可明天。哎，不知道家伙都没。他又是加个小活动，可能。嗯。放到光光柜里。啊。放的。然后，这个大桶子里试一下。